上次去一些新的海岸，调调感觉还不错，所以说这次还在准备去找个新的海岸，去试试看看有没有什么更精彩的鱼啊。都是这种可以说沙底石头的那种滩。哎，第一条中的是那个红友，这操作其实也很简单，抛出去慢慢收就可以了，可以时不时加点小抽也可以的。啊，中了一个河豚啊，舞的这么大，水里有很多比较复杂的石头和重鱼。呃，这是个石斑鱼啊，那个西星斑好像是。拍个照，漂亮啊！很漂亮啊。还有重鱼，啊，黑鲷啊，那是那个霸王虫。黑鲷也非常能挣扎，就像那个花生蜡一样的，挂上来之后一直不停的跳。就是海水鱼嘛，都力气会比较大一点。还有重鱼啊，还是黑鲷，自己脱钩了。你看这个有个滩上，这个有两块石头，这种地方有时候经常会躲鱼，所以说跑边上试一下。还有重鱼啊，就在那石头那里咬了。还是黑鲷，好像这里黑鲷还蛮多的啊。还有重鱼，这个都追到岸边来咬了啊。这个黑鲷，黑鲷拉的也是很爽啊，比那个花生蜡感觉还爽，因为个头比那个花生蜡大，力气嘛感觉差不多。手感也是非常好的啊。终于，我的杆子呢是 NL 的杆子，老是被拉的那抖来抖去啊。还是黑雕啊，
有中鱼，都是黑条这片，拉得很爽啊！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海岸这一带这个黑雕这么多。有中鱼，还是黑雕。岸边中的啊，还是黑雕，看挣扎的力道哦。这个个头还行，背上有很多刺，好像挺容易扎到人的。这个照。终于啊，还是黑雕啊。今天拉得很爽，爽，爽死了。这小黑雕嘛，这次钓钓，我估计有钓好多斤啊。那就中，还是黑雕。这种像那种礁石边，有时候还挺残余的。终于，这个是花生辣啊。终于啊！又是黑雕啊！这次拉的真的很嗨啊！虽然说鱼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它特别多。一会一条，一会一条啊！
中原，这条力气也感觉也很大。这个是那个黄角力啊，就是黄鳍雕，跟黑雕也算是近亲了，这个头也还可以。没中啊，这么浅的地方中的，这个好像是花生蜡。没中原，又是岸边啊。这是小的花生蜡，连杆了。一中都在石头边上，这个又是黑雕，这个头稍微小一点。你看这么能挣扎，活性很好。那就终于了，还是黑雕。这样是又来一个河豚了，这圆鼓鼓的。这只钓没想到这个黑雕这么多，那个平常嘛，黑雕也是钓的比较少，这次突然就钓了这么多，还是有时候还是得去一些新的一些地方去试试啊，不试的话永远是怎么说呢，体验不到那种感觉啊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啊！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点一下关注。好，谢谢。